好，现在大家这个 Gym 这个软体已经都打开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要做这个范例三的话，你看到这个，你可以点到哈，它这个新闻，我们中正上面的新闻在这里，它上面有一些这个，它上面也有一个这个嘛，对不对哈？好，那你看一下，如果你要做这个，你觉得它上面有什么元素？其实一般来讲呢，应该颠倒过来做了，因为这个是你已经看我做完的嘛。再去找说，哎，我这个影像上有用的什么元素，对不对？平常我还没有做完之前，是不是先看这个文章？就是说，哎，我今天我要办什么活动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先看看说，哦，第一个，他讲说，哎，那些年我们曾走过的路嘛。最近自从那一部电影以后，大家都很喜欢那些年嘛，对不对哈？好，所以你也可以找。那再来就是说，他讲的是海外志工。对吧？所以你有想到什么跟志工有关的？好，再来，诶，我就看到了他邀请的人，他邀请的人是有两位哦，你看哦，这里有两位，一个是那个叫做朱永祥先生，有没有？他说他有创立一个维克什么公益行动协会，那像这种是属于名人的，我就不客气，因为我知道网络上一定会找到他们的资料。所以你看到我们刚刚海报里面，我不是说找他们两个人的吗？对不对？哎，就是说你可能要从你的活动里面去找你的 idea 了。好，找你的 idea 说，哎，我要用什么了？那大致上，像另外一位也是哈。那所以说我大致上呢，透过这样的概念之后，我就找到他们两张图，对不对？那因为在跟志工有关的，其实我们常常会有很多想法嘛。很多想法，哎，很多经验啊，所以我这边我就会想说，哎，用一个文字云的方式把它带进来。那最后这个字型，这个字型，你想看看，这个字型的话，你如果要找这个字型，有时候你电脑不见得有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可能我们就要去找一些东西来用。那还有一个，这里用了一个什么渐层，对吧？我们尽量不要用太复杂的，好，尽量能够比较快做好的就来做哈。那假设。那要开始之前呢，我们要可能要还要有一个观念，要先知道一下，就是在这边，在我们这边有一个什么像素跟解析度，有没有？我们先看一下哈。刚有跟各位解释过点阵跟向量的差别，对不对？那在这个点阵的部分呢，就会有牵涉到像素跟解析度，所以呢，下次人家问你，你的图片有几百万像素，有没有？照片有几百万像素，要怎么算？长乘以宽就好了。这个大家知道吧？哦，就是你的相机那个几百万像素，就是两个相乘，两个相乘，所以尺寸太小了，很抱歉呐、啊。你要印，要拿去洗出来，效果就会比较差。哦，原则上如果说各位，比如说你要洗4:6的那种照片，至少最少要200万像素，200万像素。哦，你如果低于200万像素，可能洗出来效果就比较差。好，那这个呢，我就不用讲了哈、哦，我直接跳到最后一页就好了。重点在这里。如果说你要比较好的品质，假设你要拿去给印刷厂印的，就是你要做成标准的那种印刷的，那我会建议就是你要这样子，解析度你至少要设成300 DPI。好，要至少设置啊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哦，一张标准 A4 300 DPI，假设不做任何压缩，请问一张档案多大？大概24到25 MB，有没有？真的啊，很大吧？所以你 A3 呢，A2 就在 double 嘛，就一直乘上去。所以你看，如果说真的像我们刚刚，比如说公车外墙的，还是那个什么，哇，坑里缠来的一个大的看板，或者高速公路上 T 字坝，请问它解析度会设这么高吗？不行，因为那个电脑根本就跑不动嘛，对不对？你机体不够的话怎么跑？好，所以一般如果是你真的是做成那种大的外墙的。户外广告的，他们解析度可能会降到72以下，甚至有20几、30几的，甚至有10几的，因为你不需要那么大，就是说你不是近看的，你是远看的，所以反正近看粗一点没关系，这样了解那个概念哈。好，OK，那你这样之后呢，我们就来看哦。所以如果你在这边，我们先开一个新的档案哈，开一个新的，你看开新的档案之后呢，这个它有预设的，有没有看到？有哈，有预设的，你可以直接选择 A4 的，有没有300 DPI？哎，你就点选，
这样就好了，看你是直的还是横的，像我现在这个是横的啦，好，是横的。好，那你可以把它换成这个像素，你就知道说，哎，其实一张 A4 size 大概就是这么大，这是像素哦，刚刚是公分嘛，对不对？你把它换成像素，其实有没有换没差，我只让你知道说转换成像素之后它是这么大。好，先有一个这样的概念，好，先有一个这样的概念，这样进来这边是不是就 OK 了？好，就有了哈。那你有这样的概念之后，建成工具太简单了。你看这里，是不是有一个建成？建成，尽量我就用它内建的。你看我们工具箱里面有没有哪一个是建成？是不是这个？点到它，点选不同的建成的内容，你可以找一个你喜欢的。我用的好像是这个吧，好像是这个的样子，我忘记了，还是在下面一点。其实用哪一个没有关系啦，啊，在这里有没有？那我先把这个先把它暂时收起来，好，暂时收起来。好，你可以像这样直接拉，这样过来，也没有填进去。好，那其实呢，你也可以怎么样？这样拉，你觉得有什么不一样？我刚刚如果脱曳的范围比较小，代表什么？超过这个以上就用最外面那个颜色，有没有？超过这里是用最外面的颜色，等于中间这个过程拉曳的脱曳的范围就是你的建成。那有没有规定一定要在这个里面？没有，其实你也可以这样子，我颠倒过来画好了哈，我也可以这样子，这样子，有没有？这样了解吗？你可以拿到外面去啊，因为我现在太大了啊。这个如果你还要再过去一点怎么办？搭配一个快速键，好不好？这样，哎，工具箱哦，来，这里一般都会有那个放大镜啊，检视的时候都会有个放大镜啊，有没有？你可以搭配这个，哎，这边为什么没有用？也可以从下面的哈。你可以稍微把它缩小一点的哈，就是缩小一点，你可以就比较有多空间，你可以去运作，这样大概了解那个概念了哈。好，所以我们稍微把这个概念讲过，然后先让各位开一个新档案，把建成填进来，好吧？来试看看喽。